渐渐的，渐渐的，我们就要老了。对于一个人来说，一个人的老去是生命的规律，也是人生走向最后归宿的阶段。这样的阶段，对我们来说，总是遗憾多于获得，总是惆怅多于欣喜。但是，逆向思维一下，其实一个人能够好好地老去，是一种幸福，更是一种生命轮回的本真归宿。我们必须好好遵守，并且恰当地处理好我们人生的最后的夕阳红阶段。特别是人到六十的我们，是老去的开始，我们一定要懂得在这四个方面学会见一点。首先，人到六十，我们要学会吃得见一点。人老了，肯定是要吃得好一点，但是这样的好并不是我们所说的山珍海味、饕餮盛宴，而是一种来自比较原始、比较粗糙的、没有经过深加工的粗粮。虽然粗粮在很多人看来是比较贱的，但是就是这些比较贱的粗粮，对老年人来说，其实在平时吃多了细粮的日子里，适当的吃贱一点的粗粮更能保护身体的健康。因为人老了，如果我们懂得吃得健一点，就能够保证我们的合理饮食。而合理的饮食是身体健康的物质基础，对改善老年人的营养状况、增强抵抗力、预防疾病、延年益寿、提高生活质量具有重要作用。所以人到六十，吃得健一点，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更有好处。其次，人到六十，我们要学会穿得健一点。人到六十，我们对穿的要求就不要太高了，只要能够穿得暖一点，穿得贴身舒适就好了。当然，人老了，懂得穿得色一点，穿得花哨一点，更显得青春和活力。有人会觉得，人老了，穿得那么花哨，那么五颜六色的，就像市场上小摊贩那里淘来的便宜货，是真的是有点贱的味道。其实，这不是贱，这是人老心不老的表现，是一个人对青春和美好生活的一种追求。一个老人懂得用比较低廉的价格购买一些穿得简单舒适、穿得花哨而显得年轻的服饰，这样的心态却是千金难买的呀。这样想见能够越活越年轻、越活越长寿的。第三，人到六十，我们要学会住得近一点。人老了，总想能有个叶落归根的地方，特别是一个人到六十的人，渐渐老了，子女也各自成家立业，有了子子孙孙的，所以我们更要懂得为自己的老年光阴安排一个最佳的住所的了。人老了，就不要多想多住豪宅、住大房子的了。如果我们有能力或者有归宿，去乡下的老家，好好修缮一下自己儿时住过的老宅，却是最好的。也许我们的老宅有些破落，有些萧瑟，里面的物品也都比较低贱，但是我们却可以在属于自己的老宅里养养花、种种菜，养一只只会叫而不会咬人的小黄狗，煮一壶浓黑的普洱茶，看天上云卷云舒，望窗外秋叶飘零，听秋风飒飒地吹过我们的屋顶，这样的场景是人间最美的风景，也是我们老去光阴里可以静坐沉思的好地方啊。第四，人到六十，我们要学会行得健一点。人到六十，我们的腿脚开始不便。有人说，人老是从腿开始的，所以人到六十，我们要懂得让自己的腿动起来。人到六十，我们就尽量不要小车代步了，可以走的我们就尽量多走走，可以散步的我尽量每天散步，远一点的我们可以骑自行车代步。这样的行走，这样的出行方式也许是比较贱，但是却能够充分保证我们步行的时间，能够让我们的腿脚更加灵活。所以这样的一种贱，其实就是一种健身的方式。一个腿脚灵活的人就是一个健康的人，这样的一种贱值得我们好好去践行啊。朋友们，你们说是这样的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大家一起探讨一下，人到六十，
我们要选择怎样的生活方式，才能让我们的老年生活更加健康和快乐呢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